看一看酒店的冬瓜素馅水饺为什么馅儿那么好吃，吃着还不干巴，营养还不流失啊！调馅有技巧。来，咱们下面开始操作。提前和块面准备3个鸡蛋洗净打在碗中，碗中放点胡椒粉，泡点淀粉也就是3颗淀粉，带点水放里边呢，鸡蛋呢起到嫩的作用，怎么炒都不老放入胡椒粉，点2滴的白醋，起到去腥的效果。准备1块冬瓜，去皮去瓤用茶板子插成丝，插好以后用刀剁2下，放在盆中。切点葱花切点木耳、胡萝卜切末，放里边增加营养，也起到调色作用。煲中放水，把水烧开提前泡点粉条，用水烫一下，回一下远，捞出头凉，控干水分备用。把粉条放在菜墩上剁成颗粒状，少放点酱油蒜不要太重，冬瓜馅的放点食用油，防止粉条粘连。准备点虾皮，小火把虾皮炒一下，有效的去腥增鲜，炒酥倒出备用。等烧热放点食用油，放入打好的鸡蛋用筷子搅动，下大火力这会儿呢，网友们，咱们把这个胡萝卜末、木耳末放里边炒一下，炖一下生，继续翻炒炒至闻到鸡蛋的香味了，关火，盛出晾凉备用。一切都准备好了，来，咱们把这馅儿调一下。网友们看，冬瓜呢，高这个茶板子一插，略微的出点水，也不用高盐杀它不像说那个和肉馅可以把盐杀出来，完再搅在饺馅中不能高这个水和面高这个水和面呢，到时候一煮饺子皮儿又破放入鸡蛋放入粉条网友们，他们3个的比例是1比11冬瓜里边是不是有点水分一放入鸡蛋和粉条，就把这个冬瓜的水分呢就吸收了，吃着呢馅儿呢还不干巴略有一点点汤汁儿，非常的好吃放入盐，少许味精，来点胡椒粉放入花椒面放入生抽提提鲜来点蚝油，放入葱花、虾皮儿先搅拌均匀，搅均匀以后，最后放入香油，最后放油呢能锁住水分再放一点这是材料油拌均匀备用。醒好的面搓个长条，揪成大小均匀的剂子用擀巴杖擀成个小圆饼来给大家捏一个。看网友们注意就是事项，冬瓜馅不要过多，过多呢它就水分呢就有点多这样它是正好非常的干爽。素馅的多打馅使劲的摁手一周一捏，好，烧中放水，把水烧开，把水搅动起来，倒入包好的饺子，开锅涮素馅饺子熟得快，煮至4分多钟，把盖打开煮至饺子饺子肚各个鼓起，捞出，兑点蒜酱装在盘中。网友们记住调馅过程，这样调馅营养还不流失，吃的馅儿还不干巴，非常的好吃。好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